这是你看到的地面，这是实际的地面，这是你到成盒，这是追觅10秒自动集成，这是你吸的地面，这是追觅吸的地面，这是你的吸尘器滚刷，这是追觅的滚刷。要我说这些吸尘器的痛点，就得让吸尘器自己解决。像我家这款追觅，不管什么垃圾都能10秒自动集成，不脏手。2.5升密封抗菌大尘袋，2、3个月才倒一次垃圾，嘎嘎省心。还有床底看不见的灰尘毛发，一打开滤光显尘，全部显原形。配上它200A瓦大吸力，灰尘无处可藏。再搭配上它的2+3吸头，地毯上的零食碎屑、踢脚线边边灰尘、常用的猫毛尘螨、窗户轨道、空调出风口、电脑机箱，通通搞定。主机和基站双重滤芯，可以过滤多种过敏源，这下鼻子都舒服多了。用完放回基站可以自动充电。要我说，要买就买一步到位的，省时省力还省心。